今天元宵节的节目，其实我是想给大家表演一个洗张一 K， 但是不知道大家愿不愿意看。谢谢，我会自己拉粑粑。谢谢泡沫。哦，这是洗干净的裙子，拿走。谢谢爷爷，谢谢。谢谢一周困8天，我的刘海好尴尬啊！它什么时候能长长啊？我还要演戏呢，我10天后我就要开始拍戏了。他这样子让我好运恋人没有哎，他们在剪辑中，现在就是个空气刘海。我是宜宾的，对，我老家是宜宾的。我明天我就回成都了，明天我就滚回我的成都了。约了一套写真，到时候回成都拍。不是说你们都说我的照片很少吗？都不好看。然后我约了一套写真，到时候回成都拍。奥迪他应该出去玩去了。好运恋人3月份，3月婚。谢谢熊熊，谢谢卷卷，谢谢琪琪，谢谢章鱼。哎呀，好呆哦，这个刘海，不行，好呆啊！我要把它重新弄一下，好像个智障啊。张一 K 呢？对。我今天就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。哎呀，这样是不是要好看一点？我今天就是有一个很重要的任务，就是我要去。你盯着我干嘛？我还没说什么呢。我今天就是要去洗张一 K。你们想不想跟我一起去洗张一 K？谁说我是搞笑女？我没吃汤圆，我们家这边不流行吃汤圆，我也不爱吃汤圆，太甜了。谢谢章鱼，谢谢小鹿，谢谢卷卷，谢谢鲨鱼咖。对啊，我就说今天元宵节嘛，给你们播一下，然后正好你们好多人明天要去上学了，是不是？祝你们学习顺利哦。小鱼馅饼。对，我大小也蛮严重的。你们先等我一下，我先把我的平板拿过来，看看张一 K。今天是一只小猫咪，不是，我在家里面洗。张一 K 是这种猫。张一 K 他不能在外面洗，你知道他小时候我带他到外面去洗啊。谢谢乖喵，谢谢卷卷，谢谢，我会自己拉粑粑。我在小时候带他出去在外面宠物店洗，就是他反映到就是那些宠物店的店员说，你拿回去吧，这猫，我觉得你知道原话，那宠物店店员的原话，他说，你这个猫，洗不得。那我说洗不得是什么意思？他这辈子都不能洗澡吗？然后呢，那个店员说，也不是不可以。就是你就那种什么湿巾给它擦擦身体就行了，洗澡是洗不得。就它特别的反抗，特别的就是那种惊恐，我就害怕它会应激，然后给我生气，我把它逮回家，
我说你洗不得澡吗？张一 K， 你洗不澡，我现在就给你洗。我把他拎到厕所里面，我就给他冲完之后，我拿吹风机给他吹，他好好的，屁事儿没有。所以我就悟到了，我说他可能不能在外面洗澡，他真的很胆小。爱你。校园剧最近校园剧很少，就最近没有那么多校园剧了。而且就是有校园剧找到我的时候，就是我的档期都已经满了。对，本来于金无量有一个校园剧找我，但是我没有档期了，它是2月底，2月初，2月底。哦，对，我想起我有一个那个叫什么剧茶茶之夜找我去什么深圳啊，他们搞了一个什么晚会，但是我没有去。本来我是想去凑热闹玩一玩的，但是我在刘歌琪的戏上我就没去，还是拍戏比较重要。看了好几遍《金圈大小姐》和雨茶是吗？最近没有在拍戏，最近在家里面养状态，每天睡个18个小时。酸涩的剧吗？你想看酸涩的剧吗？我不太……谢谢 Christine， 谢谢吉怡，谢谢 Coffee。我不知道该怎么跟你说，有接触一个民国的，但是好像我觉得那本子挺好，他们觉得那本子一般。不想上学，不想上学。下一部剧是4个男主。谢谢 Coffee， 谢谢王晨，谢谢月亮鱼。包帅的，你放心，昨天我不是没播嘛，我给你们说，我在跟刘歌琪给你们选男主。你知道刘歌琪他看人啊，我觉得刘歌琪，我觉得我看人我还有点脸盲，我不知道他可能是导演，他有职业病还是怎么的，然后他发那些资料看啥，这个不行，我说哪儿不行了，人家长得挺好看的呀，他说你没看他逗眼吗？我说啊，是吗？我再看一眼。对，4个男主，但不是那种就是反正都长得很帅的就行了，放心，都很帅。对，就是帅哥新人，不是老人，都是新面孔，只有我一个老面孔。谢谢月亮鱼，谢谢奇异，谢谢听风说爱你，谢谢丫头，谢谢若琪，谢谢宝子们。好运恋人讲运气的，关于运气的搞笑甜宠啊，其实也是搞笑甜宠剧。类似玫瑰的故事 ，no， 不是哦，玫瑰的故事它是单拎出来，它是1对1，但是我这叫1v4， 1v4。谢谢雨雨，谢谢花语，其实就是性转，我觉得蛮新奇的，但是我还没有在短剧里看到蛮好看的性转的剧。我可是个女将军。我不能再说了，我再说刘歌琪要跑过来打我了。谢谢，快去睡觉。谢谢鸭子大王，谢谢蓝莓星星，谢谢有你最幸运，谢谢丫头，谢谢性暖，谢谢鱼。什么时候播？什么时候啊？好运恋人嘛，好运恋人应该是3月份，然后
谢谢若琪，谢谢肥球，谢谢听风说爱你，谢谢陈子呀。对啊，就听说你们明天开学了，所以我今天赶紧给大家播一下。本来我这种油头满面的都没打算播的。我不是皮肤好，哎，我确实皮肤也还可以，我就是油皮，你看这水光肌，就是天生的，叫油光肌，人家是水光肌，我是油光肌。谢谢岁梦无痕，谢谢叉叉叉，谢谢琪琪，谢谢 OMRAIN， 谢谢皮蛋瘦周，谢谢岁梦无痕，谢谢叉叉叉，谢谢静瑜，谢谢龙蛇演绎。我们干正事儿。给张一 K 洗澡，隔空签名。哎呀，他们那天在说我签名签的很潦草，我签名很潦草吗？我觉得还好吧。谢谢Robin，谢谢我会自己拉粑粑，谢谢不会打麻将，谢谢怡语。哎呀，昨天前天打麻将，我就跟个傀儡一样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宜宾麻将我也不太会打。我会比较打成都麻将，然后我们4个人嘛，其中有一个人的女朋友就在我后面，她在后面一直在看着我，你打这个，我打这个，我打这个，然后我就在那跟个傀儡一样，我说，然后摸这张牌，我说要不要打？他说你打嘛，我就打，然后他叫我自己做决定，我自己做决定就很慌，我就是四川那个打麻将最菜的人。私信我偶尔有空会看的，你知道今天我给你们剪那个韩国的 vlog， 谢谢枯荣皆是我，谢谢性暖，谢谢1110，韩国的 vlog 我明天会发，因为已经剪完了。对，我是城区的。你知道韩国 vlog 出版我剪出来有20分钟。我说20分钟，我发什么？谁会看我20分钟的口水话？然后我想想，我再把它剪一剪吧。我剪，最后剪了15分钟的样子。MBTI ENFP。哎，最近我刷到小红书，可以发到 B 站。B 站鼻子上知识真的有，对。B 站就是很长，是吧？我思考一下，我到底要不要发抖音？我 vlog 我可能就只会发微博、小红书，因为 B 站我不太会玩。B 站我唯一干 B 站的事情就是在 B 站里面学那个帕梅拉跳操，我帕梅拉所有的操我都跟着她跳过一遍。对，15分钟真的很长。我在想要不要把韩国跟北京分成2个趴来剪，因为我韩国跟北京剪在一起了。我想了一次旅行。期待好运恋人，祝毛毛天天开心。我没有 B 站的号，我 B 站的号就是我自己的游客号，就我拿来跟着帕梅拉跳操的号。哦，对啊，洗张 AK， 谢谢，我会自己拉粑粑。粉底液我用的是植村秀的那个超方瓶，因为我是油皮，然后我冬天也是用的那个，虽然它是持妆粉底液，但是冬天我就底妆打的滋润一点，然后也可以用，夏天就刚好可以用。谢谢小新，谢谢张周八跟我一起洗张 AK 去，我给你看他现在睡成什么样子了。他现在睡觉睡得跟猪一样。哦，我醒了，怎么我一起来你就醒了？哦，哎，还戴不到张 AK 头上，这个猫。张 AK 我们洗澡去喽，好不好？
好不好？洗澡去了。我刚刚给他买了一个烘干箱，我准备试一下，我不知道他害不害怕。我刚刚把烘干箱一直打开，放他面前吹。洗澡去了。那你们在这等我一下，我先把张 AK， 你们在这等我一下，我先把张 AK 关进去，关进。走，我先把你关进。来了，回来了。要拿一个抹布。看我今天给他买的，给他买的烘干箱，啊，还把我自己照进去了。嗨，这个镜子像个哈哈镜。然后我想想要拿什么东西，拿个抹布，然后把袜子脱了。好运令人有问题，没有我爸妈都在。然后应该都拿了吧，然后出来直接给他放箱子里就好了。走吧，我们进去了。No， 不准出来 ！No， 不准出来！张一 K， 进去！我跟你讲，开始打仗了。啊！我在想我怎么直播啊？不叫了，洗澡了。你已经半年没有洗过澡了，张一 K， 你是个臭猫了。我要开始一项大工程。在想我咋直播呢？我们可以洗澡了，宝宝，我们可以洗澡了。很厚的毛，毛真超厚。不叫啊！热火热的，你不喜欢热的吗？人家大家说我虐待你，你再叫。不过去啊！我们不过去啊。知道了啊。洗澡舒服，洗澡乖乖的啊。不叫了啊。乖啊。不过去。宝宝不过去，宝宝就在这啊。哎呀，宝宝就在这。我不过去，过去干什么呢？什么都没有，你就在这啊。哎呦，不走啊！什么都没有。不叫，给洗屁屁啊！洗屁屁，洗脸。好，我们开始抹沐浴露了。沐浴露呢？在这。抹沐浴露呢，乖啊。洗香香变成香香的小猫，所有人都会喜欢香香的小猫的。没有人喜欢臭猫。没有人喜欢臭猫猫。哎呦，马
马上就变香香的小猫了。哦。香香的张 AK 洗澡澡，香香的张 AK 洗澡澡。你看你肚子好肥啊，一个人都没淋到水。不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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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哎呦哎呦不怕，开水给你冲下肚子。好了好了好了，把水关了，我们继续。你看姨姨们都笑话你呢，姨姨们笑话你呢，姨姨们看着了，姨姨们看着笑话你呢。不叫了不叫了啊，洗香香洗香香。你半年没洗澡了。真的话很多哎，我真的很。他们说你惨叫，你有惨吗？你很惨吗？你装什么啊？那么舒服。装猫，真的博取网友的同情心。装猫。我也叫，我也叫，你叫我也叫。谁不会叫？别舔，那不能吃。哎呀呀呀呀！再给你接一个，哎呦我的妈！洗洗脚脚，哎呀别洗脚脚。好，你脚脏死了。哎呀，你好久没洗过了。别骂了，别走。你就知道我为什么那么不爱跟他洗澡了吧？真的很烦人，话之多啊！不走。不走。给你洗屁屁啊！我给你徒手洗屁屁，你还在那骂我。我都没嫌你屁股脏。哎呦！哎，我的妈呀！别骂了，来回去啊！屁股底下再洗洗。你好肥啊！你都有小肚子了。你以前小时候可没有的。你吃那么多干嘛？一天在家屁事儿不干，就知道吃饭。宝宝，那边去不了，宝宝。别骂了啊！你别盯着我骂，你骂我，你别盯着我骂，不是我干的，不是我让你洗澡的。哎，真的很吵。冷了是吧？我们打湿一下啊。我们打湿一下，再洗一遍啊。好。我知道你冷，我们冲热水就不冷了啊，乖乖。你跟他说我虐待猫，到时候。我没有虐待你吧？我对你好好的，我把你伺候的好好的。乖。乖。你们是不是看不到他的嘴脸？他嘴脸真的很欠打。热火不冷是吧？
我没有虐待你吧？啊，小屁孩儿，你脸都洗尖了。哎呦，不过去啊！不过去！我们哎呦，不过去，宝宝嘛。我真的没有虐待他，他是我的宝贝。来，我们再洗第二遍啦。洗第二遍了，走，来。姨姨们都看着你呢，你真的很丢脸哎！他们都看着你呢。你洗个澡你这么的，我。笑死我了！你别叫。不许动！不许动！马上，我们最后洗脸好不好？洗脸，你的脸脏死了。小嘴巴，人家都说了叫你小嘴巴，闭起来。好了啊！马上洗耳朵，你自己洗不到吗？你自己平常舔不到你的耳朵，我给你洗一洗。知道了，我知道你难受。你看你洗下来的毛都脏啊！我爱你才给你洗澡，不爱你的人才给你洗澡呢，让你臭一辈子。洗爪子。这边的爪子还没洗。好，这边爪子我洗一下。来，后脚抬起来，好。好啦，小嘴巴。哎呦，不小心戳到你了。哎呦，小嘴巴。再洗屁股啊，屁股脏死了。我看看肚肚要不要再搓一搓，肚肚再搓一搓吧。累死了。这么多人看着你洗澡呢。好，洗完了，马上最后再搓一搓，洗完了。哎呦，洗完了，下巴再搓搓。哎呦，洗完了。来，我们冲水了。冷了是不是？他哪儿乖了？他骂成这个样子。他虽然行动比较乖，但是他的嗓门一直没停过。好了。宝宝，热水，宝宝。哎呦我天！那你在那儿吧，我就在那儿给你冲。带孩子真烦人啊！自闭儿童。热水啊！洗完了就不冷了，洗完了就是香猫。你就是最香的猫，你这人见人爱，花见花开的张一飞。没有人会说你脏了。你可以上床睡觉了，可以了吧？你可以天天上床睡觉了，可以了吧？肚肚洗一下。
你看嘛，你现在洗干净了，你毛多顺啊，你多香啊，是吧？累死我了。来，我们翻个面，洗一下这面，来洗一下那面，来，洗一下头，宝宝过来洗一下头，把头转过来，对，对。哎呦，宝宝，好，你这样站着，我给你洗头。哎呦，马上啊！你别挤了。天塌了，谁来帮帮我？天塌了，好重的怨气啊！张一晨，鬼都被你叫出来了。洗脸，来把脸洗干净啊！哎呦，你别动，把脸洗干净。猫活一张脸。哎呦，来，把脸洗干净，我们再走啊，宝宝。脸最重要了啊！好了，我们吃下肚子走了。OK， 你就这么站着，我给你冲个屁股。好，结束了。哎呀，好。哎呦，别叫了。哎呦，我要累死了。好，马上洗干净了。你们在这儿等我会儿吧，我把它扒拉出去。OK， 我们先沥水啊，我们先把水沥干。它不能在宠物店洗，它不是一只能在宠物店洗的猫，它宠物店半条命都没了。你看它在家都这个样子，宠物店都不收你，你又不想给你洗澡，那宠物店叫我把你带回来洗，给我气死了。哎，给你把水挤一挤啊，热死我了，实心儿的了已经是。妈妈出去给你把毛巾拿出来啊。冷不冷啊？差点没管住它。
乖，你先下去，你先下去。真费劲儿。你就是最棒的猫，你就是最棒的猫，你能洗澡，你就是最棒的猫。你们等我会儿，我先把它放烘干箱里烘着。回来了，哎呀，累死我了，累的我。怎么样？怎么样？感觉如何？感觉如何？张 AK？ 感觉还行嘛。你很害怕吗？没事的，我在这儿。摸摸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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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乖乖，乖乖，乖乖摸摸，但是不能出来啊。摸可以摸，但是不能出来。乖乖，你就在里面吧。我给你。给你把灯打开。哎呦，哎呦喂！吹风机不太行，吹风机它害怕那么大的那个风声，它现在已经习惯了。你看它已经开始舔毛了，它已经开始自在的舔毛了。嘿嘿嘿，不错不错，适应能力还是挺好的。90分钟都熟了。它舔毛能舔很久，它要等它自己把刘海全部舔，就是等它把毛全部舔干。KK， 别叫，小嘴巴。OK， 闭到了。累死我了。AK 是公毛，AK 是公毛，掰颗牙给你玩玩。说什么呢？给它丢个冻干进去。你还有心思吃吗？算了吧，你先舔舔毛吧，因为舔的毛一股冻干味儿。我就是做幼师的命，太难哄了。我们家这只猫太难哄了，它比小孩还难伺候。静等 AK 男神帅气归来。张 AK 洗完澡，它毛是那种绒绒的，像那种棉花一样，特别舒服。红果破10万粉了吗？这么厉害？对，我在家里面，我爸妈上床睡觉了。哎呀，累死了！席地而坐一下。
满脸的毛。谢谢，好好吃饭。谢谢一粒微尘，谢谢尘缘。终于把他驯服了。剪指甲他也会，他什么都不行，你抱他也不行。什么时候看微博？一会儿下播看吧。我那个备用机找不到了，备用手机找不到了。元宵节快乐！对啊，我是独生女。刘海很可爱吗？这可是我剪毁的刘海，我跟白毛大侠一样，这个头发。我看着你呢，你别恨我，你看那个表情，你恨我，别恨我。哪儿？张一 K， 张一 K， 张一 K， 他最爱吃的东西。啊，你在抖哎？是不是在发抖啊？我看一眼。冷吗？害怕？哎，你抖什么抖？哎，麻将没赢。抖什么啊？摸摸，来摸摸，摸摸宝宝，热乎乎的嘛，不冷，不怕啊，不怕，我守着你，我哪也不去，我在这等着你啊，我在这看着你啊，我看着你呢，不怕不怕啊，不怕。哎，真难伺候。谁想当小孩？过来找我。它不是橘猫，它是英短乳白，它是英短乳白。祝你中考顺利。AK 它不是很粘人的猫，它不粘人，它一点都不粘人。琪琪天天开心，进去坐会儿吧，我感觉他一个人蛮好的。他不怕，算了，我在家等着他吧。我总觉得他有点害怕。谢谢，差点长成美女，谢谢琪琪。自己孩儿啊，不放心啊。等会儿。没有哎，我们这边没有吃汤圆的习俗。下次洗澡夏天再洗吧，猫也不能洗太勤，洗太勤它们也受不了。现在已经不抖了耶。还是适应的比较快。没事，我在守着你哦，不怕的。一只仙兽，比个心。哪吒2我看了呀，哪吒2我看完了，哪吒2我看完了。我觉得我更喜欢唐探一点，可能我对动画片没那么多兴趣。谢谢，我会自己拉粑粑。小嘴巴。哎呀，当妈的命好苦啊！你知道那天我妹
我妹说，我妹不是有一个，我妹也有一只猫嘛，就我当时在海南直播的时候，然后卡了吗？没有吧？累死了。好了吗？我抽了，当时抽了将近50张签名。这是什么？怎么有个印子？庄教，大家想看我的庄教吗？祝你中考顺利。啥时候抽的？我过生日的时候抽的，都好早之前了，我一直没发。擦一下镜头，有点糊是吗？不是猫抓的，猫不会抓我，应该是热的，热的就是皮肤里面会泛红。哎呀，累死我了，累死我了，累死我了！今天的工程还是有点不放心。哎呀，这不是我剪的头帘儿，这不是我剪的头帘儿。这是拍那个叫什么《好运恋人》的时候剪的。哎呀，太丑了，我受不了我自己了。人怎么能丑成这个样子？哇哦，谢谢，这是谁？这2个字我都不认识。谢谢你的闪耀星辰，谢谢炸薯条，谢谢 ECHO， 谢谢哈哈熊。我们还是出去陪会儿张一 K 吧。我有点不放心他，离开他，我有点不太放心，我们还是出去吧。对啊，照片是我。哦，谢谢，谢谢，这是谁啊？你这2个字我一个字都不认识。你看，给我热的都热红了。哎，天哪，这镜头也太高清了吧！这镜头也太高清了吧！我要给自己加点滤镜，受不了了，太丑了。没化妆还是有点 hold 不住。丽丽天天开心。好运恋人要坐沙发上。好运恋人要3月份。